好消息，中芯国际或被纳入黑名单，网友能正大光明给华为供货。美国正考虑将中芯国际纳入黑名单中，给出的理由是中芯国际与军方存在联系，而中芯国际给出的答案是不实消息。中芯国际一直遵守着有关国家或地区的法律，并没有做出任何违法违规的行为。打压中芯国际比限制华为更容易，只要从设计、制造、材料等方面入手，中芯国际就只有闭眼倒下。因为中芯国际所使用技术和设备都来自于美国，一旦被美国限制，中芯国际也毫无办法。当初美国对华为实施芯片断供时，中芯国际就是因为这一点才没有出手相助。如今华为刚被打压完，又轮到中芯国际，本来就是一件让人头疼的事，但没想到国内网上却是兴高采烈的言论，认为中芯国际被美国制裁后就能光明正大给华为供货。殊不知中芯国际自身都难保，哪还有时间去帮华为。